一座亮丽的地标呼之欲出，超过400个单位的酒店式柏文大厦即将公开发售。王府井，一个响亮的名字，集高尚住宅、宾馆与商业为一体的城市综合体。华丽大堂、瀑布式泳池、名家巨像考用每一寸的面积。王府井，绿洲上的家，一个五星级的家。7月9日公开发布，地点9390 Woodbine Avenue， 电话905-888-6788。欢迎翻嚟第四嘅晚间新闻。香港方面，香港嘅猩红热疫情持续，五种感染个案上升至600宗。香港卫生防护中心指，咁可能系引发猩红热嘅甲型链球菌出现基因变异。咁为咗有效监控疫情，会扩大监控机制。中心要求医院，若果发现严重嘅甲型链球菌感染个案，就要呈报并评估病菌嘅变化。另外，中心重申，除非學校有并发症个案出现，现时學校爆发零散个案无需停课。香港卫生防护中心过去3日一共再收到71宗新增嘅猩红热个案，总个案上升至617宗。最新感染个案包括培正幼稚园两名学童感染猩红热，出现发烧同埋喉咙痛。卫生防护中心建议，如果病人只是流鼻水，医生不用处方抗生素。中心预期疫情会持续，中心举行跨部门会议之后，决定扩大猩红热监控的通报机制。除了汇报因为甲型链球菌导致的猩红热个案，其他感染种类的病菌个案亦要通报。入侵性的甲型链球菌造成的这些个案，估无论是否猩红热都好，都告诉我们，如果它是一个需要入住 ICU 深切治疗部的个案。譬如举个例子，其实这个甲型链球菌除了猩红热之外，亦都可以导致其他的一些严重的并发症。目前学校未有大规模爆发猩红热，如果学校有其他严重并发症，只会考虑学校是否需要停课。另外，对于广大早前发现病毒的新基因，会不会加强毒力和传播力，曾浩辉表示要继续跟进。 WOW TV 洪嘉伦报道。港府建议，当立法会有议员出缺时，以替补机制代替补选，引起争议。其中港府和大律师工会的争拗点在于替补机制是否有违基本法。替补机制违法定合法，连日来大律师工会和港府都各执一词。基本法委员会委员陈宏毅表示，议员因为严重疾病或者死亡令议席出缺，应该和议员自动辞任分开处理，这样可以减少港府日后可能面对的法律争议。陈宏毅又指，替补机制属于香港内部事务，无需要求人大释法。而原基本法起草委员会法律专家严希胜就认为，替补机制符合基本法规定，有关替补机制的条例草案将会在下个月中的立法会大会上恢复二读和三读表决。港府重申，希望有关的条例草案可以在今个立法年度内通过，令他们有一年的时间进行宣传。 WOW TV 洪嘉伦报道。香港为期5年的上网学习支援计划下个月中展开，会协助低收入家庭购买电脑和上网服务。预计下学年会有41万学生受惠。上网学习越来越普及，为协助低收入家庭的学生，港府将会资助他们购买电脑和上网服务。凡是透过综援或者学生资助办事处领取上网费津贴的家庭都符合资格。获全额资助的人士会得到1300元的上网津贴，他们透过计划只要多付最少300元，就可以向服务机构购买电脑和上网服务。计划由社联和信息共融基金会推行，他们除了提供上网服务、价格相宜的电脑、技术支援等等，亦会向合资格的家庭和学生提供最少360节的培训课程。港府重申，选取参与机构程序严谨公平，同时亦确保机构提供服务时无政治成分。对于有学生可能以低价去购买电脑，再用高价出售，机构不排除有这个可能性，但相信只会是少数。 WOW TV 洪嘉伦报道。香港保安局局长李绍光表示，已经在各个口岸加强检查内地孕妇到香港是否有分娩预约书。
對於有批評指警方對七一遊行有多項嘅限制，李兆光重申警方係跟隨以往一貫做法。香港衛生署九月開始會向非本地孕婦發出預約分娩確認書，入境時需要出示。保安局局長李兆光表示，香港現時只接受有預約的內地孕婦到香港，口岸亦有加強檢查。在過往咧，我哋都係好成功咧，係堵截到咧係有呢啲婦女嘅，我哋會繼續係咁做啦。根據我了解咧，喺自從呢個新政策推出之後咧，我哋喺口岸已經係拒絕咗成超過9000名呢啲外來嘅婦女咧，孕婦咧係入嚟香港。另外，對於七一遊行主辦單位民陣批評警方有關遊行的安排設置多項條例，李兆光強調警方是按照以往的做法處理。在每一次這些這樣的大型遊行，警方是有責任呢是方便這些市民呢是用一個和平的方式去表達他的意見，因為我們在我們那個香港人的自由表達意見的方面呢，我們在基本法在底下呢是受到保障的。而在這方面呢，是警方呢是會，大家都看到在以前在我們說所謂幾十萬人遊上街遊行呢，警方都處理得很好的，是方便了市民。但是呢，另一方面呢，警方是有責任呢是維持那個社會的秩序和安寧的。李兆光又表示，警方以往处理大型游行都是采取较容忍的态度。包 TV 洪嘉伦报道。立法会讨论港府派发6000元的安排，有议员批评登记程序对长者构成不便。财经及父母局强调，已经为长者作出合适的安排。根据港府派发6000元的安排，若果立法会财委会下个月8日通过方案之后，最先获派发款案的65岁以上长者，最快8月28日开始登记，10个星期之后收到钱。有议员担心长者会一窝蜂响登记首日涌往银行登记，造成混乱。港府强调已经同银行达成共识，协助长者登记。亦有议员批评规定要有个人户口才能够登记，对只系拥有联名户口的长者极为不便。局方回应指，香港有500万名领取生果金的长者有个人户口，局方亦会有其他安排协助行动不便的长者登记。局方亦会为社福机构安排讲座，讲解登记程序，协助长者登记，又会透过电视宣传提醒长者慎防被骗。 WowTV 洪嘉伦报道。早前，港澳辦主任王光亞批評澳門在解決房屋問題進展比香港快，港府就表示稍後會交代是否興建居屋。不過，運輸及房屋局常任秘書長柏志高質疑居屋不單止不能夠舒緩樓價，更透露就算有合適的土地，最快都要7年之後才可以供市場用。居屋是否復建，各界最關心。行政长官曾荫权早前表明会在10月的施政报告中交代，不过房协会召开例会，运输及房屋局常任秘书长柏志高就表明立场，质疑居屋的成效。 I fear people assume that a decision to do so will immediately have some sort of impact on the property market. Well, I personally am skeptical. I fear that the realityof what a resumption entails is being overlooked. 柏志高仲强调，即使政府现时找到合适土地兴建居屋，都要最快7年之后才能够真正落成。 I must point out that even an optimistic timetable will only see new units coming on stream after about 7 years under the normal case. Even if land is available today, it will still take at least a year for basic planning, another year or so for the infrastructure,and 3 to 5 years for construction. 柏志高强调，他并不适宜评论港府会不会在居屋政策上有任何新措施，只是认为一旦港府真正立心复建居屋，房屋部门会尽全力配合。 WowTV 洪嘉伦报道。现在先休息一阵，稍后回来会有体育和天气消息。温布顿网球公开赛女单的赛事，中国球手彭帥在16强止步，彭帥面对前一姐俄罗斯名将
树赖保娃，第一盘打成均势，不过去到第九局，彭帅被破发，结果以局数4-6输咗第一局。去到第二局，树赖保娃气势如虹，再赢多一盘6-2，结束赛事。另外，争取女单三连冠嘅美国球手沙田娜威廉斯喺16强亦都输波出局，被列为第7号种子嘅小威以直落两盘3-6、6-7输俾第9种子法国球手巴图尼。跟住 MLB 方面，多伦多蓝鸟以5-0大胜圣路易斯红掌。蓝鸟嘅投球手 Ricky Romeo 投咗106球就投完9局，只系俾红雀打出4个安打，攞到生涯第二场完封胜利。而蓝鸟亦都3连胜喺系列赛横扫红掌。蓝鸟嘅 JP Arrieta 喺第二局击出一个一分全垒打，先开纪录。去到第6局，蓝鸟再连得4分，奠定胜局。最后蓝鸟以5-0击败红掌。跟住女子足球方面，第6届女足世界杯琴日喺柏林奥林匹亚体育场拉开序幕，东道主德国喺揭幕战入边以2-1击败加拿大，喺实现三连冠嘅道路上迈出坚实嘅第一步。不过加拿大亦都终止咗德国创下嘅世界杯连续不失球最长时间纪录，就喺第82分钟凭住冼佳亚嘅一脚自由球直接破门，将比分改写成1-2，亦都令到德国喺世界杯上连续不失球嘅纪录就咁停咗喺679分钟。跟住睇多唔多天气。现时室外温度是22度，吹每小时15公里的东风，相对湿度是60%。再睇下多伦多未来5日的天气预测。跟住是本国各主要城市听日的天气状况。在香港，近年不少学校都利用网上学习平台给学生做功课，不过有学生出述安装程式代做功课。近年中小学网上教学普及，老师除了在部分课堂以电脑教学，亦要求学生在学习网做功课，评估学生的吸收程度。不过近年有人网上兜售代做功课程式，程式会自动答题，甚至令学生选择答对的题数。咁點解會用呢啲程式去做功課嘅？咪方便咯，咁唔使嘥時間啊嘛，咁一開佢就幫我做曬啦。個個都唔會想嘥時間做嗰啲噶啦，即係平時用手寫啲仲夠煩咩？有老師指學生以程式代做功課係自欺欺人，雖然交咗功課，但根本冇完成學習過程。為咗及早發現問題，老師唯有加倍留意學生嘅日常學習表現，觀察學生嘅功課簿同埋小測。是否跟平時的表現一致？老師認為要避免問題惡化，首先要從根本入手，教導學生正確的學習態度，令他們知道用程式代做功課會影響學習。 WOW TV 洪嘉倫報導。今天的晚間新聞報導完畢，多謝大家收看，再會。